北京工体人均50朝鲜菜馆，走着。非常隐蔽的一家小馆，这个是我们点的煎米肠啊。这个米肠真的很好吃，两面煎的微焦，中间很软糯，是我喜欢的口感。看看这25块钱的鸡腿饭，这个分量，让酱汁均匀的覆盖在每一粒米饭上。鸡腿肉是那种偏奥良的那种腌料，汁儿给的很多啊，拌着米饭很好吃。简单朴实，但是吃起来特别满足。大家尝一下这个锅包肉啊，这个锅包肉颜色好浅啊！哇，这个锅包肉真的很香，而且刚炸开之后那种酥酥焦焦的感觉，满足。18块钱3块大豆腐啊，没看出味来。虽然这个酱看起来很恐怖啊，但是这个豆腐真的是一点都不辣，别有一番风味呢。怎么样？你觉得这一桌的人均50值不值？